各位同仁请就坐哦。好，我们继续开会哦。我们由严小青严议员执行，执行时间45分钟。好，谢谢严议员。好，谢谢大会主席蔡副议长、陈局市长，然后各局处首长、所有的议会同仁、所有的媒体朋友，还有电视机前面的市民朋友，大家早安，我是严小青。那质询开始呢，我们先来看两则新闻。第一则新闻呢，是10月28号，就是这个星期一，在美国俄亥俄州立大学的校园发生了随机砍人事件，造成了9伤，凶嫌遭击毙。第二则新闻是10月29，就是在前天礼拜二，地点是台湾，在台北的捷运、台北的街头一样发生了随机攻击人的案件，3伤，凶嫌迅速落网。好，现在在公开场合人群众多的地方，被害人不确定，被告加害人的动机不明确，这种随机犯罪、随机攻击的案件类型，有没有可能变成一种常态啊？有没有可能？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政捷。不好意思，往下，这没办法往下哎。这是王景玉，好，从政捷到王景玉。其实台湾社会陷入了所谓的集体恐慌啊，因为这一种不预期的随机杀人案件，现在在公开场合，我们只要看见行为举止异常的人，大家都吓得半死，像惊弓之鸟一样。你上街牵着孩子，手都不敢放，哎，为什么？你生怕一松手，孩子就没了。那我想问的是，保护人民，不让人民生活在恐惧之中，这不是政府的责任吗？我们的蔡英文总统告诉我们，好，政府不能永远在震惊。他说政府要补足社会安全网的破洞。那今天我就想问的是，如果政捷所砍人的地点是在高雄捷运，如果今天王景玉所砍下那个4岁女孩的头是你跟我的孩子，同样的问题再次发生在高雄市的话，我们有没有能力去防止随机杀人案件的发生？换句话说，高雄市政府目前为止所有的社会安全网，你破洞补齐了吗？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研考会提供给我的资料，这是高雄市政府呢，为了要因应随机攻击事件，在今年4月由我们的蔡副秘书长召开了一个盐商随机攻击的防治会议。与会的单位有谁呢？有警察局、有民政局、有卫生局、有教育局。那其中我就看见了警察局，他建立了一个本市治安情资资讯平台。来，我请教一下警察局局长，请教这是什么东西？来，局长请答复。谢谢主席，谢谢严议员哈。这个局长，您简单答复，告诉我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根据历年来我们警察局所受理的。譬如说有街友骚扰，要除棍棒在社区里面闹的，或是有一些强制治疗的这些精神病患，我们把它统计建立起来，我们从源头来管理，然后分等级有没有危险性。好，警察局分源头来管理啊，还有呢？还有其他的吗？那这个机制就是以市府一个高度，由副秘书长来召集相关的局啊。那你是情资资讯平台，这个平台有纳了谁啊？这个就是我们建一个档案，就是我们把这些人所列管的，所谓列管就过去所受理的民众报案的，民众报案以后，我们知道说这个人。好，就是说您将所有可能的危害社会秩序安全的这些资讯，你就汇集到这个平台来。那为什么要这么做？做这个平台要做什么？这是从源头管理。从源头管理。因为如果我们把这些资料整理起来，然后我们当初跟卫生局有这个资料上的一个沟通，由把这些资料送给卫生局来帮我们做一个评鉴。到底哪些是具危险性的？哪些是局长，我就您的话，我简单下个结论，就是说，其实警察局为了要防止随机杀人，所以呢，在市政府的召开之下，我们有一个平台。那这个平台是将高雄市各局处所提供所有可能高度危险性的指标个案，就纳入到这个平台来了，对不对？那目的是什么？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平台？你说要源头管理。源头管理就是说，这些人可能会具有危险性，或是只是骚扰，或者只是自己平常那个游荡，
那我们可以了解他的一个行为性是不是具有攻击，从言论管理可加以辅导、okay. 然后加以关怀，或是可以送强制治疗。所以换句话说这个平台它其实是高雄市政府为了防治随机杀人案件所收集的所有的危险个案，对不对？我可以这样说吗？不是收集，就平常民众有报案的都会汇整到这个平台来，对不对？到这个平台。 OK， 好，来局长您看一下，您指的是这个吧，是这个资料库吧？对，好，对，好，这是警察局所提供给我的，就是这个资料库，对不 对？ 对，好，那局长您先请坐，您先请坐哦。好，警察局局长说得很清楚哈，说这个防治杀人资料库呢，目的是为了要从源头管理，先列出所有可能发生暴力攻击的这些个案。好，那我就大概整理了一下哈。那这个资料库呢，就大概汇集了几个单位，有监所，有卫生局，有社会局，有警察局。那监所提供了什么样的名单呢？就是精神疾病患者出监的个案，有179笔。卫生局呢，有精神疾病并暴力倾向的个案，精神疾病并毒品的个案，精神疾病并强制出院住院的个案，有1153笔。好，社会局呢，有纳入了性侵暴力个案、家庭暴力个案、违反儿少法个案32笔。警察局，警察局有纳入了精神疾病送医个案、酒瘾暴力个案、毒瘾暴力个案、反社会性人格个案等等，3919笔，加总起来总共5283笔，有3460人。局长，我综合一下您的说法，这3460人就是我们高雄市政府为了要防治随机杀人事件所建档、所追踪、所列管的名单，对不对？他不见得会随机杀人，但是有时候酗酒暴力会危害到人民的安全，所以我们当然要做一些事。所以所有可能防治的名单都在这嘛，就是这3000多笔嘛，对不对？对。好，局长您先请坐。好，那我们就再来看一下吧。这个是卫生局所提供给我的这7年来的随机杀人案件，我们就一一来检视。第一个，2009年黄富康随机杀人。黄富康是南投人，他在2009年的3月5号从南投北上到台北，所以我在3月19号的时候呢，随机约了房客看房，杀了房东。局长，我想请问一下，如果今天黄富康他没有前科，不是失踪人口，不是通缉犯，不是逃弃外劳，但是他曾经有疑似精神疾病送医的话，那他会在我们刚刚所列的这个资料库里面吗？局长，这个因为有时候外来县市的我们没有办法去掌握，我们只是针对我们高雄市市级的。换句话说，有时候会拍拍照。换句话说，这3460笔不包括外县市的危险个案，对不对？那我给议员报告。局长，您就直接告诉我，是不是不包括外县市的危险个案？没有错，现在各县市也向我们高雄市在学习，他们在建制这个。局长，您先请坐。好，这份名单里面没有办法包容外县市的危险个案，那我们就再来看一下随机杀人案件。看一下黄信昌随机杀人案件，2015年龚崇安随机杀人案件，这两个人是什么状况？这两个人呢，其实他们没有犯罪前科，然后呢，没有人通报过，但是他们显然行为精神异常，没有任何的就医资料。来，我请问一下卫生局局长。来，局长到。一个不曾受过通报，没有任何就医资料，但是显然有精神疾病的患者，他随机杀了人，那一定不在卫生局所提供给高雄市警察局的名单之内嘛，对不对？若他没有任何一个我们在，那请问一下局长，您认为高雄市有这样的人存在吗？精神的状态是一个流动性的状态，所以基本上它是有可能存在，是有可能存在的。但是我强调是它具有流动性，所以此时此地跟彼时彼地会有它也不一样的一个状况。所以换句话说，我们卫生局所提供的这1153笔名单里面是不包括没有任何就医资料，但是有精神疾病可能的患者在里面，对不对？
对于精神疾病是一个医疗的诊断，它是有严肃性的。那我们局长，只要您告诉我有没有，是不是这样子？我没办法去说可疑的这个部分，因为如果没有资料，我们就没有办法建档。好，局长您先请坐。好，那我们就再来看一下吧，看一下郑杰跟倪姓杀人随倪姓少年随机杀人事件。郑杰跟倪姓少年他们的共同特征是什么？学习成绩优异，家境不错，没有精神疾病，但是行为怪张，莫名其妙刀拿起来就砍人了。因为郑杰说他想做一件大事，这位少年说他是升学压力，他想学政协。他们的共同特征都是学生犯案。那根据教育局所提供给我的资料，目前为止高雄市教育局对于防范随机杀人的具体做法，大部分是侧重在维护校园安全，譬如说我们要加强建警率，我们要增加保安人员，我们要提高所有的监视系统的建制。那关于人员的防范这一块呢，他们只提供了什么？针对了暴力偏差，针对了校园霸凌，针对了性侵案件进行所谓的辅导跟转制工作。那我想请教教育局局长，我想问，依照目前为止我们教育局校园内部的心理辅导机制，如果说有出现了郑杰、出现了倪姓少年这样的个案的话，我们有可能去发掘出来吗？谢谢主席，谢谢严议员啊。基本上学校是一个教育的单位，所以学校必须跟家庭跟社区有充分的这个合作关系，所以透过家庭访视去了解每个学生的家庭状况，可以还有他的现在的一种不稳定的状况。但是以目前来讲哦，大概在学校里头大概不会去就会不会有随机杀人这种倾向哦去做深入的了解。那我们反而是都偏重在辅导层面，用社会网络的力量来帮助每一个学生，他能够即使得不到家庭的支持，可以有社会跟学校的支持，让他走向正轨。那我们做的主要是这些。好，谢谢局长。大家看出问题了没有？从三位局长的回答看出问题了没有？外县市的个案，警察局局长没有资料可以掌握。好，那没有任何就医资料的精神疾病患者，我们也没办法找出来，因为卫生局没有办法去定义他。然后呢，学习成绩优异的少年在学校犯了案，其实透过目前为止心理辅导系统，我们也没有办法立即性的去发掘出来。换句话说，这七年来发生的十件随机杀人案件，如果再次发生在高雄市的话，我们最起码有一半以上的案件是没有办法迅速去掌握的。好，局长，警察局局长，您刚说您建制了这一个防治杀人事件资料库，您要做源头管理，但是事实上我刚所提的那几个随机杀人案件的个案根本都不在你的资料库里面啊。那您要求说要提高建警率，可是警察即使看到行为举止异常的人，他也没有办法在第一时间就察觉出，哦，原来他是我们列管，他是我们所追踪的具有高度危险性、具有暴力倾向的个案，对不对？没有错吧？那这就局长您先请坐，局长您先请坐。其实这就是社会安全网的破洞啊！为什么今天我们会不断的是希望说，你们各局处要尽可能将这种有可能随机杀人案件的个案要纳入我们的刑事系统，因为随机杀人的案件跟过往的情杀、仇杀、财杀不一样，他的被害人不特定，他都选择公开场所人潮众多的地方，他的敌对的对象是谁？是整个社会，他一旦下手的话，其实死伤都会很惨重，所以我才会希望说，我们今天高雄市首创了这个资料库，那我们就应该进一步的、尽可能的去建立一套所谓的防御系统、防卫系统，将所有的可疑名单都纳入到这个系统里面来，我们去追踪它、去管理它，就诚如局长您刚所讲的，我们从源头第一时间去制止它。我们就很有机会去防止这些随机杀人案件事件的发生。但是我想请问一下，我们光列管的这3400多笔，真的足以应付这种层出不穷的案件吗？我们只纳入了卫生局、教育局、社会局跟警察局，真的够吗？那我们今天就从这些局处我们一一来检讨好了。我们先来看卫生局。
我觉得目前为止从这份资料我看到的问题就是第一个，中央跟地方各行其事。为什么各行其事？我们以卫生局来看，卫生局跟健保局光是针对高雄市政府，高雄市有多少精神疾病的就诊数就完全不同步了。好，那卫生局跟卫福部呢，卫福部其实也没有积极去处理精神病患他不就诊的问题。换句话说，精神疾病就诊有多少我们不清楚，精神疾病患者不就诊有多少我们也不清楚。好，看一下这个呢，是卫生局提供给警察局的1153笔的所谓的高危险的指标个案。那我就很好奇，你这1153笔的个案是怎么筛选出来的？那根据心卫中心给我的回报统计，他说这1153笔的个案是这样，就是因为高雄市卫生局呢曾经服务过的精神个案，包括社区医院通报的，包括陈情通报的，包括各局处通报的，大约有22000笔。好，那问题是高雄市因为精神疾病去就医的患者只有这22000笔吗？根据卫福部统计，全国精神科的就诊人数是233万人。那请问一下，高雄市精神科的就诊人数是多少？心卫中心给我的回复是不知道，原因是健保局没有提供。好，我现在想跟大家探讨一个问题，如果今天我们没有办法全面性去掌握高雄市精神疾病患者的就诊量的话，会产生一个什么样的状况？第一个，会去就诊的病患大部分他的病情都不严重，我们只要定期的让他去吃药，定期的回诊，其实病情是可以稳定的。但是如果今天这一群人他们看了病不吃药，或不按时吃药，或者不定期回诊，导致病情恶化的话，请问一下这一群人谁来追踪？请问一下谁来回报？请问一下，当你不清楚整个高雄市精神门诊的就诊人数的话，你的医疗资源要怎么下放？要怎么下放？我再强调一次哦，精神病患他绝对不等同于暴力犯罪。相反的，政府该做的是什么？我们应该要将这一群愿意去就医的精神疾病患者去纳入我们的医疗体系里面，我们尽可能的透过我们公权力的能力资源去辅导他，追踪他，让他能够回归正常的生活，正常的运作。其实这不只是照顾个人耶，这也是保障我们的社会耶。结果如果今天我们向心卫中心所提供给我们的，我们所有的精神个案只能够仰赖社区医院通报，仰赖陈情通报，仰赖各局处通报的话，那么出了事，责任算谁的？我想跟大家探讨一个观念，我知道其实病患的个人隐私跟公共安全之间没有办法去做衡量，但是卫生局局长，这个是中央的政策跟价值选择的问题。您身为医疗主管机关，您该做的是坚守医疗专业，去告诉政府，其实我们医疗端就是要做好最一开始的管理追踪跟辅导，因为这样子我们可以去减少医疗资源的浪费，我们可以避免社会成本的支出，我们可以去减少很多遗憾的事情发生，对不对？好，那卫生局除了这个问题还有什么问题呢？第二个就是刚刚所谈的哦，是我们的精神病患愿意就诊，然后只是高雄市卫生局没有资料。但是假设说今天遇到一个状况，我们的这些家人不愿意报案，我们的患者不愿意就医，甚至是我们的独居者他自己完全没有病逝感的话，就像是我们刚刚所提到的那些随机杀人的黄信昌跟龚崇安，请问一下，这一群人在高雄市有多少人？有多少人？不愿意就医的人有多少人？心卫中心提供给我们卫生局精神的照护服务的精神个案有22000人。那么这一群不愿意就医的人有多少？是44000、66000、88000还是更多？其实我知道精神卫生局长期以来就不断的去鼓励有精神疾病障碍的民众要进入医疗体系去做诊治，去做追踪。但是光靠卫生局够吗？真的够吗？卫福部做了什么？卫福部曾经拿出什么样具体的方案
曾经行销过，曾经推销过，曾经告诉过我们要鼓励这些民众就医，他们做了什么？在这个部分，卫生局跟卫福部是不是还有努力的空间？好，我想问，我想跟局长探讨，就是说啊，卫生局提供给高雄市警察局的这1153个个案，其实是真的严重不足，因为里面没有曾经就精神疾病去就诊的门的人数，其实里面也没有不曾就诊的人数，所以关于实务上遇到的问题，我希望局长待会要具体回复我。好，这是卫生局的问题，再来呢？再来是劳工局。刚才警察局局长有说过，外县市的个案我们没有办法掌握。那如果连外县市的个案我都没办法掌握，请问一下，外籍移工的逃逸问题，我们有办法掌握吗？从这次要防治随机杀人案件的事件里面，我看到劳工局的一些问题，那就是第一个，劳工局跟移民署在处理逃逸外劳部分其实是各自独立的。第二个，劳工局跟劳动部其实都没有积极去管理外劳逃逸的原因。那我们就一来分析一下。这个是高雄市劳工局所提供给我的近五年来外劳的人数哦，从2012年到2016年，其实这五年来，从菲律宾、印尼、越南、泰国等国来台湾待高雄的外籍移工，总共有52000人，人数不少。但是大家请注意一下，来高雄的不少，啊，走去的也不少呢。这同样是劳工局所提供给我的近五年来逃逸外劳的人数，大家请看一下，从2012年到2016年逃了多少？逃了6500人，逃了6500人，占目前为止我们的总外劳人数12%，人真正走不少。好，那这6500名的外劳跑去哪了？下落不明。劳工局告诉我，我们负责通报，好，人跑了我就通报，然后呢？那移民署说，好，那通报了我就负责查获遣返，然后呢？那我想问的是，这6500多名外劳为什么跑？劳工局不知道。那移民署现在查获了多少，遣返了多少？不晓得，因为移民署没有把资料给我们。那还有多少外劳其实没有被查获，没有被遣返，完全不清楚，完全不清楚，因为移民署不会把这些资料汇整给地方。那我想问的是，五年来跑了6000多名的外劳，那劳工局或劳动部有没有曾经试着去盘整、去检查过这些外劳为什么逃跑啊？他们逃跑原因有可能是，也许是因为劳动环境不佳，譬如说我雇主虐待，我不堪长期虐待，有可能是我的工作环境福利不好，有可能是我的工时过长，但是也有可能是因为他们的精神状况有问题，譬如说他们长期受到压力的压制，他们有忧郁症，他们曾经有自残，曾经有轻生的念头，那或者是说其实这一群外劳曾经有打架姿势，曾经有发表过偏激言论的倾向记录，那我们知不知道这一群外劳到底是什么状况跑的？目前为止劳工局、劳动部资料完全没有，完全没有。为什么我们需要去关心这些逃逸外劳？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刚刚从刚刚的那十件的随机杀人案件的类型分析，我们已经知道了，我没有犯罪前科，我没有精神疾病的就医记录，不担保我不会犯罪。其实移民署有要求外籍移工要拿出移民良民证，就是没有前科的记录，但是没有前科记录的良民证就能担保他不犯罪吗？移民署要求所有的外籍移工要根据受聘雇外国人健康检查管理办法要提供所谓的身体健康检查，请问一下，我交出了一份身体健康检查报告就能够担保我的精神状况没有异常吗？今天我想要谈的是，如果劳工局跟劳动部有能力去统整、去整理这6000多名外劳逃走的原因，或许
我们可以帮助移民署迅速去找出这些外劳藏匿的地点，也或许我们会从这些蛛丝马迹之中去找出一些这些逃逸外劳可能犯罪的倾向、犯罪的线索。其实有时候防范犯罪其实就是在一线之间，不是吗？那关于这一点，我希望劳工局能够去讨论一下。那再来，除了这些问题还有什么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其实高雄市真的欠缺反社会人格类型的研究啊。那我们看一下哪一些类型，警察局所提供给我们的那份名单里面还缺少了什么？第一个，虐待动物跟暴力犯罪有什么关系？看一个新闻，台大的学生二度虐杀猫，这个案子大家都知道吧？案件就是说，有个台大的侨生叫陈浩洋，他活活的将一只猫叫大橘猫给勒死了。结果呢，后置的处置是什么？第一个，台大校园说，啊，我们愿意用教育、用辅导、用爱与关怀来改变学生。那这个凶嫌呢，他说什么？他说，我是因为情绪失控我才杀猫，我愿意去当志工。结果呢，爱的教育愿当志工之后的结果就是，这位学生一年之后再度虐杀猫。从这个案件我们看到了什么？看到了校方对于虐待动物采取爱的教育，看到警方对于这个案件采取消极的受理，看到了台湾目前为止仍然将虐待动物视为是道德层次。但是你们知道吗？其实国外已经开始研究虐待动物跟暴力行为之间的关联。美国的司法部他们甚至有个报告，他说多数的暴力犯罪者其实他们都有虐待动物的前科。美国的 FBI 联邦调查局甚至在今年的元旦将虐杀动物列为 A 级的重罪。换句话说，国外已经将虐杀动物视为是暴力犯罪的一个前兆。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些新闻。2016年，美国联邦调查局 FBI 正式将虐待动物视同杀人纵火，列入 A 级重罪来追踪，因为虐待动物是很多暴力罪犯的早期迹象。加强追踪后，除了可以吓阻虐待动物，也可以打击犯罪。这是美国 FBI 正式将虐待动物列为 A 级重罪。那国内有没有做这样的研究？其实是有的，大家看一下。精神科医师他说，随机杀人、虐杀动物是危险指标。换句话说，一个会残暴去虐杀动物的人，他很有可能未来会随机犯罪。家暴防治、性侵防治以及无差别待遇杀人三个面向，都将大家看一下哦，都将容易虐杀动物当成是一个危险指标。为什么？因为他说，这类人的人格特质是冲动控制障碍者，平时暴怒、易怒，一受到外面的讯息或刺激，情绪会快速的愤怒，遇到不顺心的事情就会想对他人不利，产生伤害的行为。好，今天我的建议是，如果我们能够有个共识，认知到虐待动物跟暴力犯罪之间有关联性的话，那么警察局为了要防范随机杀人案件，是不是应该要将这一群虐待动物的人列入追踪列管的名单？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农业局所提供的这五年来虐待动物经由农业局的采罚状况。这五年来呢，总共有43件。好，采罚状况呢，罚了3130多万。大家看一下，请你们想一想，虐待动物的形态有什么？活生生的拿安全帽、棍棒将狗殴打致死，用铁棒伤害致死，使用钉板钉床，还有活生生的将一只狗给埋了，多么残忍啊！多么残忍啊！农业局，你这43个个案，其实有可能是社会潜在不定期的那种未爆弹，对不对？所以我的建议是，其实刚刚的治安情资平台也应该纳入农业局啊，也应该纳入农业局啊。
如果说从国外的研究，从国内的研究，从各种数据显示，虐待动物跟随机杀人之间有一定的关联性的话，其实农业局你应该要试着去研究，将这些虐待动物的严重个案筛选过之后，提供给警察局才对啊，对不对？那我们就再来看一下，这个是警察局所提供的近五年来虐待动物移送刑法的状况，大家看一下哦，看一下他们的犯罪事由：用棍棒虐杀，持水果刀刺杀，持木棍殴打，故意碾死小狗。结果呢，都是违反了动保法25条、刑法277条，被判有期徒刑5到6个月不等。局长，同样的给您建议，警察局其实也应该要将虐待动物视为重大暴行啊。您在防治随机杀人案件的时候，其实这也是一个很具有参考指标的治安情资个案呢、啊，对不对？好，这是第一个类型，虐待动物。还有什么其他类型呢？再看一下。第二个类型是危险驾驶跟暴力犯罪。一般人听到危险驾驶跟暴力犯罪之间有关联，大概觉得很匪夷所思吧？那我想问一下大家，你有路怒症吗？什么叫路怒症？路怒症就是你只要开车上街，你就会暴躁，就会抓狂，就会易怒。那这一群路怒症的人，他们的基本的特征是什么？不断的按喇叭，会开远光灯去闪对方的车辆，然后会突然的加速，突然的减速，突然的变换车道，然后在车内会不断的咒骂，不断的咒骂。好，那这样的人，这样的人格特质跟犯罪行为有什么关系？在座很多局长都有这种状况吗？来，有什么关系？其实有，其实有。大家看一下美国健康研究院的一份报告，他就告诉我们，这种习惯性危险驾驶或是暴露霸凌者，请看一下哦，他们都具有反社会边缘人格的倾向，若未接受治疗，约有2%的人潜在患者随时可能伤害人。其实除此之外啊，美国的国家高速公路安全局，事实上他们也跟他们执法单位去研商一个对策。这些对策是什么？他们要加强取缔逼车、抢车甚至严重超速的人，因为这些行为会严重的去危害到用路人的生命安全。这种突发性的攻击行为是没有办法预测的。那甚至其实像加拿大、英国、德国等等这些国家，他们还立了专法去处罚这些危险驾驶者。为什么？这就是警察局长刚刚所讲的，从源头管理，他们要找出这一群反社会性格的人，要从这些人的身上去抑制他们犯罪。所以台湾今天遇到一个什么状况？其实台湾目前为止啊，从历年来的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的立法缘由来看，其实我们的中央跟地方仍然将危险驾驶锁定在道路安全的层次。我们从来都没有意识到，这种会突然逼车然后会暴怒的这一种驾驶人，事实上他的人格特质某一种程度也许会有暴力犯罪的倾向。台湾目前为止是没有这样的观念的。我举个例子来看，其实我们在2013年12月24号的时候，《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43条，它曾经增订了一个所谓的危险驾驶的太阳。那但是它的危险驾驶太阳包括什么？包括蛇行，包括超速，包括取消拆除这个消音器。但是他们的这个危险驾驶的立法理由是什么？是为了防止犯罪吗？不是耶，他们只是要防止飙车族去危害道路安全呢，还是 focus 在道路安全的概念？那即使我们在2013年12月24号增修条，就是他增订了两款所谓的危险驾驶的太阳，譬如说，他禁止你突然去迫近、去逼车，禁止你突然去刹车，但是他也不是这样焦点 focus 在所谓的防止暴力犯罪，他依然只是要扩张所谓的防止道路安全的危险驾驶的太阳而已。
换句话说，台湾目前为止有去想到这样的关联性吗？有去研究到这样的犯罪类型跟随机杀人犯罪之间的那种关联性吗？没有，完全都没有，完全都没有，所以呢，具体建议我们是不是应该也要将重度的危险驾驶去纳入预防犯罪的形态？大家看一下，这是警察局所提供给我的，从2014年，好，我们的那个43条去增订那两项的危险驾驶太阳之后所发生的案件。第一个，你看2014年的，譬如说他的逼车行为，他的突然减速刹车行为呢，大概有20个人；2015年呢，大概有35个人；2016年大概有35个人。总共呢，因为危险驾驶所列册管理的大概有90人。那局长，我们是不是可以试着从这90个个案里面慢慢去筛啊？去筛出那种有重度侵害危险性的人，将他纳入你的治安的名单里面，可以吗？那除了这种危险驾驶还有什么？第三种犯罪类型是所谓的预告犯罪跟暴力犯罪的关系。事实上，这样的犯罪类型在我们警察局所提供的那份名单里面也看不到啊，也看不到啊。什么叫预告犯罪？什么叫预告犯罪？现在的网络很发达，言论很自由，所以其实我们往往会去忽略到网络上有一些恐吓公共安全这些言论，只认为他们是在发泄情绪，他们是在开玩笑。但事实上，从国外的很多案例告诉我们，其实这种随机杀人的嫌疑犯，他们会有一种倾向，希望能够预先告知他们的犯案动机。譬如说2008年的芬兰校园的枪击造成11个人死亡，他就曾经在网络上预告他要杀人了。譬如说2014年台湾政捷的捷运杀人案件造成4个人死亡，政捷也曾经向朋友去预告他要杀人了。譬如说2015年美国校园枪击案件造成13个人死亡，他曾经在网络预告他要杀人。譬如说2016年的日本学习智障中心造成19个人死亡，他也曾经写信去预告他要杀人。好，如果说我们能够防范于未然，当我们发现这些恐吓公共安全的言论其实严重偏激的话，我们也许就有可能去防止犯罪发生。因此我们具体建议警察局局长，我们是不是可以将恐吓公众的这样的案件也试着去筛选，列出所谓的重度危险性的状况，纳入你的预防犯罪的形态呢？可以吗？我们来看一下高雄市警察局所提供，其实高雄市也发生了不少这种疑兽侦办的案件啊。大家看一下哦，都是这2年发生的案件。有人说他要火烧大同医院，有人说要恐吓市长要引爆瓦斯桶，有人说哈要烧毁蔡英文的官邸，哈，还有一个说5度恐吓3个学校放炸弹，还有一个是要扬言炸小港机场的。这种种这些言论，我们不能够将它当成是网络的玩笑话，当然是情绪的发言，我们要正视它。如果说当这些言论都有可能被依照恐吓公众罪去犯罪，依照恐吓公众罪去移送侦办的话，那事实上其实他某种程度他的精神状况，他的人格特质是有异常的嫌疑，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试着将这些人纳入我们的预防犯罪形态呢？好，我们来做总结。一开始就跟警察局讨论了这一个治安情资系统平台，警察局所提供这个资料库，我们再回头检视一下，这样子的资料库真的够吗？真的够吗？卫生局有问题，劳工局需要纳入，然后呢，农业局虐待动物需要纳入，还有什么？还有危险驾驶的样态啊，还有危险驾驶的样态。然后呢，还有恐吓公众的样态，其实都需要去补到这个防治杀人事件的资料库里面。所以呢，总而言之，我认为其实从这一份资料库里面，我看到的是第一个，
我们中央跟地方的犯罪预防跟统计其实完全没有整合。再就是说，即使官方有提供这些统计数字，但是他也没有办法完全的去回应真实的犯罪事实。再来就是，其实我们目前为止还是很缺乏新犯罪类型的观念，也缺乏新犯罪类型的研究。再者就是，其实我们对于预防犯罪的心理学跟行为学的研究是付之阙如的。好，质询到这里，我想问大家，我们真的有信心，如果今天这十件的随机杀人案件再次发生在高雄，我们有能力防范吗？这样的一个资讯平台，治安情资的整合只是第一步啊，只是第一步了。所以我拜托大家正视这个问题，就应该要尽量的将社会上可能发生危害公众这些个案，尽可能的纳入我们的管理，纳入我们的列管机制里面。我们不是为了将每个人当成犯人，而是随机杀人案件最严重类型在台湾还没有发生，一旦发生了，对公众的危害是没有办法说明的啊。好，以上质询各局处说明可能没有办法，来，我们请许立明副市长统一回复。副市长请答问。谢谢主席，谢谢严议员。那我想对于高风险的这个预防资料库的部分，我想高雄市至少在这个部分我们是踏出第一步。那刚刚从刚刚严议员的这一个整个质询中，事实上我们也可以了解，在现实上或许没有一个百分之百涵盖所有高风险的这样的一个资料库，但是我想我们应该还是要尽可能的去这个扩大这个涵盖率。那我想有两点事实上可以去处理的。第一个，属于这个全国性的这一个资料库，我想会请这个我们的市警局跟警政署建议，好，是不是我们全国的一些全国性的资料库，因为人口会流动嘛，好，一些全国性的高风险的这个资料库，是不是由这个警政署这一边来建构这样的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我们也会针对刚刚议员的这一个质询，各个方面的这一个类型，我们尽可能的把这样的这个我们去评估它的风险跟它的必要性，尽可能再把它并到这一个平台来。然后呢，再来就是这一个针对我想其实这些资料库的这个运用上面还是必须要非常的审慎。好，最后当然就是利用这些资料库在保护各资隐私，那以及避免歧视的这一个状况之下，以现有的这一个经费能力，看如何去做一个比较完善的，不管是这一个辅导也好，或者是说去进行这一个一些可能的治安事件的防范。好，我想这个整个流程大概是这个样子的。那最主要是这一个资料库的部分，刚我想最主要看出来就是说，包含这一个全国性的资料，我们是不是有可能去建议这一个中央来建制？那刚刚所提到的，可能在我们在过去里面某种这一个反社会人格被凸显出来的事件里面，我们在原有的资料库里面不足的部分，我们会来做一个检讨。以上。我想这边有时间让各局处去一一回复哈。那我希望以上质询的内容，请有点到的各局处呢，就今天的质询内容提供一份书面报告给我。好，今天质询到此为止，谢谢。好，谢谢严小青议员，来休息十分钟。